我那个女秘书。裴东胜愣了一下，随后喊道：她背后还能站着谁？当然是我。那个女秘书和他关系极为亲密，两人有时候在办公室里都会进行着负距离的无间交流。魏玉祥依旧没什么表情，语气也是相当平淡。不只是你啊。不只是我，难道还能是你？裴东胜真是被苏无忌给揍急了，话语之间明显失态了。魏玉祥，平日里我不让你插手公司事务，你早就对我怀恨在心了。今天魏家和林家相继折戟，裴东胜分明看到，在苏无忌带来的那些手下强势出手之后，聚集在人群里的裴家人也作鸟兽散，根本没有谁敢出声替他说句话的。而王祥石和丁运福那边又迟迟没有消息传来，使得裴东胜的心中越来越没底了。魏玉祥眼神淡淡的看了他一眼，甚至都没有开口说什么，明显懒得和对方争辩。苏无忌打量了一下魏玉祥，随后看向邵永阳，后者会意，对手下招了招手，说道：把人给我带过来。邵永阳这方面的嗅觉很强，他把所有可能接触到那台手机的人都控制起来了，也包括那个女秘书在内。很快，国安特工带着一个穿着职业装的女人走了过来。她应该还不到30岁，确实长得非常漂亮，尤其是身材，有着很清晰的锻炼痕迹，明显是在练臀上花了很多的功夫，是很多中年男人特别喜欢的那一款。这秘书被带过来之后，看起来很淡定，实则面色已经明显苍白了，眼神之中也透着慌乱。裴东胜吼道：李子月，你到底有没有背叛我？说实话。此时细细想来，裴东胜也意识到，这个女秘书的确是能接触到自己另外一部手机的最大嫌疑人。女秘书李子月立刻摇头：我不知道您在说什么，裴总，以咱们俩的关系，我怎么可能背叛您？说这话的时候，他的眼泪都涌出来了，看起来确实楚楚可怜。裴东胜看着老相好这副模样，也动了恻隐之心，他看向了苏无忌：会不会不是他干的？说实话，裴东胜的确是非常喜欢这个女秘书，漂亮懂事还能干，他甚至还动过踢掉原配将对方扶上位的念头。苏无忌走到了李子月的面前，盯着对方的眼睛看着，始终没开口。李子月被这平静的眼神看到心底发毛，终于忍不住地说道：你有话就说，这样看着我做什么？他只感觉到这个年轻男人的双眼像是千年深潭，里面的光芒沉静如水，似乎有着极强的穿透力与洞察力，让人有种在他面前无所遁形的感觉。苏无忌淡淡说道：为什么要偷手机给皮开元发信息？其实这件事情进展到现在，苏无忌也彻底排除了魏东鹤和林邦仙的嫌疑。虽然这两人恨不得要喝了自己的血，但他们应该还并不知道天际中学的存在。女秘书李子月连连摇头，语气之中明显带着强烈的惶恐之意：不是我，不是我。因为你发给皮开元那几条信息，害死了好几个人，和恐怖分子的行径都没有什么区别。苏无忌淡淡道：你如果现在开口还能减少一些罪责，如果不开口的话，牢底坐穿吧。李子月忍不住地打了个寒颤，顿了顿，苏无忌凑近了李子月的耳朵，声音之中多了些许寒意：当然了，我也可以选择现在就弄死你。其实对我来说，证据从来都不重要，宁可错杀不可放过。李子月被苏无忌这句话勾出了心中的无限恐惧，
他的心理防线终于彻底崩溃，嚎啕大哭了起来。不是我干的，真的不是我，我只是受到了别人的逼迫，都是穆东升逼我的。啊，穆东升，穆千羽的三叔。苏无忌对这个名字似乎并不意外，他的眼睛一眯，随后自嘲地笑了笑。说真的，要不是之前白旭阳提醒了我一声，我差点忘掉了他这头老狐狸。这一手螳螂捕蝉，黄雀在后，玩的可真是够漂亮的。白大少当时说他和秦桂林亲自盯梢，亲眼看到穆东升从魏家的老宅之中出来。当时苏无忌并没有把穆东升和任正浩的案件联系到一起，而在白旭阳提醒了之后，他才暗暗留个心眼，但仍旧不得不把大部分的精力都用在和魏家和林家的正面战场上。裴东胜大怒不已，他挪到了李子月跟前，举起被铐住的双手，狠狠砸在对方的漂亮脸蛋上，吼道：你居然背叛我，你居然陷害我，该死的女人，我特么的之前还想着娶你过门，我真是精虫上脑了。急怒交加之下，裴东胜话没说完，直接仰头倒地，被生生气晕过去了。邵永阳嘲讽地看了他一眼，揶揄道：堂堂裴家家主的有力竞争者，居然在最信任的女人身上翻了船，也是够拉胯的。魏宇翔在一旁静静地看着此景，仍旧没有表情，似乎发生在这里的所有事情都和他没有关系。这家伙天天躲在办公室里看书看电影，从来都不参与公司事务，也不知道是何时发现裴东胜的秘书不对劲的。苏无忌看向大哭的李子月，说道：你和穆东升什么时候好上的？他居然发现李子月的表情里有着难以控制的悲伤。我对裴总是真心的，我是真的很想变成他的老婆。李子月痛哭不已，脸上的妆已经全花了。苏无忌淡淡道：别哭了，回答我的问题。他的这句话似乎带有莫名的压力与寒气，让李子月又打了个哆嗦，哭声顿止。我其实一直都是穆东升的人，是他让我作为商业间谍潜伏到裴东胜身边的。李子月抹着眼泪：你一直都是他的人？苏无忌眉头一皱：是的，我被他培养多年。穆东升以前掌管着铃木保险，一直想要进入首都金融圈，所以才会剑走偏锋，先让我打进内部。他前几天说只要让我帮他发这几条短信，就对我彻底放手，让我跟裴东胜在一起。苏无忌微微眯了眯眼睛。事实上，穆东升之前掌管着穆家的几个支柱型的重要产业，还能带着铃木保险发展到现在的高度，能力自然毋庸置疑。穆千羽都正面碰壁的首都金融圈，还真的差点被这穆老三用上不得台面的手段撕开一个口子。就冲这种眼光和战术，苏无忌知道自己之前确实有些低估这老家伙了。会咬人的狗不叫，更何况这种早就取得了一定成就的商界大佬。苏无忌捅了穆子阳3刀，穆东升表面上没有报复，甚至还把铃木保险交给了侄女穆千羽，看起来软弱又低调，可实际上他或许从儿子被打的那一刻起，就已经开始酝酿着报复了。苏无忌说道：的确是一步好棋，但穆东升没想到的是，你对裴东胜动了真感情。李子月泪眼婆娑，话语之中满是后悔。可惜一切都回不去了，回不去了。而这时候苏无忌的手机响了起来，一看来电，居然是穆千羽。苏无忌示意邵永阳把李子月拖到一边去审问，随后接通了电话。千羽，我正在富林大厦。
穆千羽的声音沉静：任正浩的事情是我三叔穆东升在幕后指使的，可惜我晚了一步，没来得及堵住他。现在他的私人飞机已经飞去欧洲了。这姑娘一直都很厉害，在没听过李子月口供的情况下，就直接抽丝剥茧地查出了真相。苏无忌却咧嘴一笑，说道：别担心，他跑不了。在经过白旭阳的提醒之后，他便已经猜到穆东升会往国外跑了，只是对方把目的地选择在了欧洲。游侠神殿就在欧洲。穆东升看似跑得挺快，实则一头扎进了暗影天王的老家。穆东升此时正坐在自己的湾流记550上，看着舷窗外的天空白云，心神不宁，表情明显有些凝重。爸，你的心情看起来不太好，怎么突然要送我出国？一道声音在对面响起，正是被苏无忌捅了3刀的穆子阳。当时穆东升对苏无忌保证，要让儿子一直生活在国外，永远不再回国。可是这穆子阳却在今天出现在了首都机场，坐上了这架私人飞机。显然穆东升从来没执行过他的保证，这老家伙最喜欢的就是阳奉阴违。我有种不太好的预感，你暂时去欧洲待着，别被苏无忌发现了。穆东升沉声说道：爸，我自己去就行了，你没必要送我出来呀。穆子阳说道：我也老大不小的了，又不会把自己弄丢。有老爸在身边，他就愣不起来了。穆东升却摇了摇头：因为我对自己也有种不好的预感。苏无忌在首都闹得那么大，明显是有恃无恐。穆东升完全猜不透他的依仗是什么。穆东升的计划看似完美，所有的脏水看似都泼到了裴东胜的头上，让苏无忌和魏家凌家正面交火。可是这计划成功的前提是李子月不暴露。事实上，现在正在飞机上的穆东升并不知道李子月已经被苏无忌问出了真相，但是他以防万一，还是提前跑了。这份对于危险的嗅觉确实非同一般。穆子阳重重地一拍沙发扶手，狠声说道：妈的，都怪那个苏无忌，如果未来我能杀回国，一定先整死他。穆东升看了看愤怒的儿子一眼，淡淡说道：你比他还差得远。数个小时之后，飞机降落在了欧洲姆斯阿兰机场。穆子阳看着外面的冰天雪地，说道：爸，怎么来了这么个鸟不拉屎的鬼地方？穆东升的声音沉静：这里距离阿尔卑斯山只有不到1小时车程，对于现在的你我来说，越偏远的地方越安全。穆子阳无奈地叹道：好吧，先熬过一段无聊的日子。这姆斯阿兰机场很小，每天只有2-3班飞机的起降，候机厅里的旅客也是寥寥无几。然而当这父子2人走出机场大门的时候，却赫然看到在前方被冰雪覆盖的停车场上已经停满了车子。前方巨大的横幅已经扯了起来，上面用歪歪扭扭的大号汉字写着：穆东升先生，欢迎来到西方黑暗世界。穆东升的皮鞋踩上结冰的柏油路面，寒风轻易的就吹透了他的大衣，卷着雪粒抽打在脸上，让这位老谋深算的商界大佬浑身上下都遍布冰冷的感觉。他眯起眼睛，远处阿尔卑斯山的轮廓在风雪中若隐若现，像巨兽的嶙峋脊背。红底白字的横幅明明应该带来一种喜庆感，可此刻看起来却偏偏透着猩红，在苍茫血色中刺目异常。
每个汉字边缘都结着冰晶，根本看不出丝毫热情。欢迎来到西湾西方黑暗世界。穆子阳念着这句话，明显有点惊喜。爸，上面还是汉字啊，美中不足的就是那个方字少了一个点。他忍不住地兴奋起来，搓了搓手，说道：爸，什么是西方黑暗世界？怪不得你要来到这个鸟不拉屎的机场呢。原来你在这边的牌面这么大。穆东升没有说话，虽然浑身发冷，但是皮手套之下的掌心里已然沁出了冰凉的汗水。此时，从那些装了雪地胎的越野车上下来了上百名身穿黑色西装的强壮男人，他们皆是肌肉撑起衣服，表情凶悍，眼光冷酷。穆东升双手攥拳，连续深吸了好几口气。对面的气场太强，让他觉得这阿尔卑斯山边缘有些缺氧。而穆子阳却在兴头上根本没发现父亲的异常，他兴冲冲地说道：早知道这样，我当初就不去缅因找杀手对付穆千羽了，直接让老爸你从这边调人过去不就行了吗？调个屁！穆东升沉声说道，眼神阴沉的已经要滴出水来了。然而穆子阳这纨绔却跳起来招手：嗨，我们在这儿光知道把条幅拉出来，却站那么远，不知道过来接人。你们这群蠢货，到底是西方蛮夷，还得跟华夏这礼仪之邦好好学学。双方之间相隔30米左右，穆子阳刚想走过去，却见到其中一个站在阵列最前方的男人举起了手，然后他比划了一个中指。看着这国际友好手势，穆子阳愣了愣，随后满脸怒容地骂道：你在搞什么混蛋？今天就让你的华夏主子好好教教你，到底该怎么欢迎老板。他一边骂骂咧咧，一边朝着前方走去。闭嘴！穆东升吼道：穆子阳，你给我回来！爸，我怎么了吗？帮你教训教训这群不懂事的家伙。穆子阳下半句话便说不出来了，憋在了喉咙里。因为对面的强壮男人已经从怀中掏出了一把手枪，黑洞洞的枪口正对着他们。操！这些人他妈的是不是搞错了？穆子阳眉头狠狠皱着，忍不住地说道：没有搞错，穆东升沉声道：这些人根本就不是来欢迎我们的。他现在可没有丝毫心情与耐心去跟自己的儿子解释什么是西方黑暗世界。那条幅上的每一个字都充满了嘲讽的意味。事实上，穆东升自己确实对黑暗世界有着一定的了解，不然他就不会花重金从国外请来赏金猎人莫雷蒂了。只是现在穆东升都还不知道，狡猾谨慎的莫雷蒂摆了他一道，根本没亲自出手，就把大部分的佣金收入囊中。穆子阳也终于开始后知后觉地感到不妙了，他喊道：你们到底是什么人？而随着他的话音落下，在对面那些西装男齐齐伸手入怀中，起码有80-90支冲锋枪全都亮出来了。穆子阳腿一软，差点没一屁股坐倒在地上。为首的那个男人走了上来，他看起来30多岁，留着莫西干发型和络腮胡子，看起来就像是电影里最标准的维京海盗形象。刚刚就是这家伙竖的中指。穆东升先生，对我们这欢迎仪式还比较满意吧？他笑眯眯地说道。这家伙的嗓音浑厚有力，似乎是那种标准的男低音，一口华夏语别别扭扭，
分不清声调，但穆东升父子勉强都能听懂。你是谁？你们怎么会认识我？穆东升拧眉说道。我从来不认得你们。这络腮胡男人说道。对了，自我介绍一下，我叫汉密尔顿，游侠神殿的第2天王。穆东升闻言，情不自禁地往后退了一步。游侠神殿，你可能没听说过，但这不重要。你只要知道你接下来将失去人身自由，这就足够了。说着，汉密尔顿忽然间抬起了手枪。砰砰砰砰，他连瞄都没瞄，便是接连4枪，精准地把穆东升的4名保镖放翻在了地上。他们皆是腹部中枪，虽然暂时不致命，但如果无法得到及时救治，估计也撑不了多久。在这冰天雪地里受到了这样的枪伤，下场究竟会如何，也是显而易见的了。穆子阳已经被这突如其来的枪声吓得一屁股坐倒在地。汉密尔顿微笑着说道：是他们的手一直放在怀里，我怀疑他们要对我不利，先下手为强嘛。这个道理还是你们华夏某个不要脸的家伙教会我的。华夏谁敬酒？穆东升立刻警惕地问道。直觉告诉他，自己已经接近了真相。汉密尔顿耸了耸肩，笑着说道：那我不能告诉你，是有违我的职业道德。穆东升的脑海迅速转动着，思考着应对之策。他知道以前的游侠组织，但是并不清楚新成立的游侠神殿。不过他清楚的是，跟眼前这群亡命徒讲道理是没用的，能打动他们的只有利益。谁找你们来对付我的，我可以付他双倍的价格。穆东升沉声说道。不，5倍。直到现在，他都还没把眼前这阵势往苏无忌的身上联想。汉密尔顿听了，嘿嘿一笑：5倍太少了，10倍倒是还可以考虑考虑。他这表情让穆东升立刻觉得此事有戏。10倍就10倍。穆东升斩钉截铁地说道：我在欧洲阿尔卑斯银行的账户里有钱，马上就可以操作转账。汉密尔顿的表情非常满意。好啊，我就喜欢和你这种痛快人打交道。这样吧，你先转1000万欧元，然后我就告诉你到底是谁要搞你。穆东升的眼光狠狠波动了一下。好，我立刻安排。爸，1000万欧，太贵了吧？穆子阳喊道。啪！他的脸上立刻挨了一巴掌。你给我闭嘴！穆东升发狠说道。愚蠢地的东西，现在是讲价的时候吗？显然，在他看来，幕后的真凶远比1000万欧元更重要。而这时候，从汉密尔顿的身后走上来了一个女人，是这个阵营里唯一的女人。她个头高挑，足有1.78米，外面穿着黑色西装，里面则是一件黑色高领毛衣。西装的对襟张开着，露出了被紧身毛衣所包裹着的完美曲线。她身上的起起伏伏，简直像是经过黄金分割过一样，比例完美，妙不可言，似乎每一处皆能玩上1年。这个女人的头发是金色的，在这一片冰天雪地里很是惹眼。说不上为什么，这发色使得她透出了一种别的女人所无法拥有的性感。她开口说道：汉密尔顿，你傻吗？1000万欧元就让你满足了？你把它扣了，所有钱不都是我们的了吗？似乎特意是为了让穆东升父子听懂，这女人用的也是华夏语，而她的发音语调堪称字正腔圆，比身边的男人要标准得多。汉密尔顿一拍脑袋：哇哦，这么简单的道理，我怎么没想到？
你不愧是我们的第3天王。穆东升的心脏顿时往下沉去。你早年的海盗都白当了，女人说道，天天还自称海盗之王，我看你只能当个海王。埃若文，你和那小子走得那么近，感觉都变聪明了，不再是那胸大无脑的类型了。啊！汉密尔顿笑眯眯地说道。下一秒，他的脑袋就被顶上了一把手枪。汉密尔顿，我发誓，你再这样讲，我打爆你的脑袋。汉密尔顿不爽地说道。影子能说，我就不能说。埃洛文冷声说道。你太丑了，影子比你好看多了。穆东升看着面前两人斗嘴拔枪，觉得有些凌乱了。对面的俩奇葩显然就没把自己当成一回事。你们能不能先别吵了？我想问问，到底是谁要绑了我们父子？穆东升问道。汉密尔顿微笑着说道。穆东升先生，你居然敢招惹游侠神殿的第5天王，他可是我们组织里最阴险、最混蛋的家伙。当这几个贬义的形容词一出来，埃洛文的杏眼中又隐现杀气。我不认识什么第5天王。穆东升狠狠皱眉。这是不是搞错了？砰！一声枪响，穆东升的右膝盖中弹，直接摔倒在地，鲜血染红了路面上的冰雪，剧痛让他整个人都在颤抖。埃洛文手拎着冲锋枪，淡淡说道：第5天王让我告诉你，你撞伤他的学生，他会让你100倍奉还。穆东升听懂了这句话中的逻辑关系，顿时浑身剧震，眼睛里满是难以置信。什么？你们口中的这什么第5天王是苏无忌？而穆子阳听到了这个名字，却已经愤怒地大喊了起来：苏无忌这个混蛋真的该死，我一定要！曾经被扎了3刀，膝盖还被敲了1棍子，伤势现在还没好利索，走路还有点一瘸一拐，这让穆子阳的心里充满了恨意。然而这句话一出，埃洛文的眼光骤然一冷，他手里的冲锋枪再度抬起来了，扳机扣下，火舌已经从枪口之中喷出。不要！穆东升惊恐的大吼。然而已经晚了，冲锋枪弹匣里的20发子弹已经尽数倾泻在穆子阳的身上，把他四肢和躯干全都打出了血窟窿。受了这样的伤，显然根本不可能活得成了。看到儿子突然死在自己面前，穆东升扑倒在地，绝望地大喊。埃洛文收枪而立，冷冷说道：我不想听到别人说他坏话。穆东升歇斯底里地吼道：那你就要杀了他，他是我儿子。而汉密尔顿却笑眯眯地一摊手，踢了踢穆子阳的尸体。欢迎来到黑暗世界，这才是第5天王让我们送给你的见面礼。时间倒回10小时之前，当穆东升的飞机还没飞出国境的时候，首都市局刑警大队的车子已经抵达了富林大厦的楼下了。王祥石主动去了首都军区，亲自归还4棱军刺，但丁运福没放弃。那间会议室里的其他人也都想再搏一搏。然而当首都市局刑警大队的车辆抵达富林大厦的时候，却发现苏无忌正站在台阶上等着他们呢。而在他的旁边还有着鼻青脸肿的魏东鹤和林邦仙。市局大队长张胜亮盯着台阶上的几个人看了看，随后眼皮狠狠跳了跳。他也是认识魏家林家的2位家主的，此刻对方满脸青紫的模样让他差点就没认出来。张大队长，魏东鹤连忙说道：快来帮！他本想说快来帮帮我，
可话一出口，便迎来了旁边冷笑的眼神。在感受到苏无忌的眼光之后，魏东鹤立刻牢牢闭上了嘴巴，不再吭声了。早知如此，当初就不该让魏高浪招惹这家伙。张胜亮的目光转向了面前的青年，冷冷问道：你就是苏无忌啊？苏无忌点点头：是的，警官，我在见义勇为。张胜亮的眉头狠狠皱着，语气加重了一些：可我只看到你在恶意伤人。受伤的当然不止魏东鹤和林邦仙，还有杏花山宗师陈东风和他的20名弟子。此刻这21个人全都横七竖八地躺在地上，个个筋断骨折，场面十分壮观。没想到苏无忌倒是十分配合，直接把双手伸到张胜亮的身前。既然是恶意伤人，那就请警官把我铐走吧。看着他这么乖巧这么配合的样子，张胜亮的眉头忍不住地跳了跳。他觉得这事儿简直太离谱了。而邵永阳站在一旁，已经很辛苦地在憋笑了。你笑什么？张胜亮问道。兄弟，我是宁海国安重案组的邵永阳。他说着伸出右手来。张胜亮见状犹豫了一下，和他握了握手。这事儿我劝你不要掺和了，当心会变成炮灰，连首都国安都置身事外，高挂免战牌了。邵永阳看了一眼苏无忌，说道：上一个把这家伙抓走的是中外调查局，后来你知道发生了什么吗？张胜亮看着苏无忌伸到面前的双手，强忍着掏出手铐的冲动，眼皮再度跳了跳。所以后来发生什么了？邵永阳笑道：然后我兄弟就被岳国泰的女儿看上了，马上就要成为岳家的乘龙快婿了。苏无忌看了邵永阳一眼：行了，你别吓唬张警官了，我跟岳格格可是清清白白，连小手都没拉过。张胜亮的脸色白了白，他一脸纠结地想了想，对苏无忌说道：你在这里殴打他人确实违法了，如果可以的话，跟我回去把一切解释清楚就行。显然在说这句话的时候，他的底气也不是很足，语气已经软下来了。在来到这里之前，张胜亮也听说了首都好些和魏家林家有关的世家，本来气势汹汹的来围堵，现在又都灰溜溜的撤走了。邵永阳则是微笑着说道：兄弟，这事儿关乎跨国洗钱的超级大案，说不定会牵动首都的反腐地震，你确定要参与进来？张胜亮忍了忍心中的退缩之意：但是我接到了命令。顶头上司乔建旭下达的命令，张胜亮如果直接不干，以后还想不想在这公安系统里混了？邵永阳拍了拍他的肩膀：或许给你下命令的那个人已经是泥菩萨过江，自身难保了。张胜亮太知道首都的派系斗争是什么样子的了，彼此之间就是你死我活。能做到这个位置上，他自然不傻，在夹缝里当炮灰实在不是聪明人所为。张胜亮犹豫了一下，才说道：你们等我打个电话问一下。他拨号之后，把手机放在耳朵上，忽然注意到苏无忌的双手还举在自己的面前。算了，你把手收回去吧，就算是要带你走，我也不会给你戴手铐的。张胜亮把苏无忌的手推了回去，叹了一口气：知道你不好惹，我何必给自己找不痛快呢？邵永阳笑眯眯地拍了拍他的肩膀：兄弟，你路走宽了。这时候电话接通了。抓到人了吗？乔建旭的声音从那边传了出来。乔局。张胜亮犹豫了一下，说道：我想请示您一下，这案子该怎么办？好像比我想象中复杂不少。
比你想象中复杂，你只需要执行命令，抓捕犯罪嫌疑人，剩下的事情不需要你操心。乔建旭的声音之中透着恼火之意。张胜亮，这是领导层面的决定，你要是敢临阵退缩，想想后果。越是这么说，张胜亮越是踟蹰不前了，似乎觉察到今天张胜亮可能会不听话。乔建旭沉声道：你在原地等着，我和丁老从首都会议中心过去，马上就到。挂断了电话之后，张胜亮深吸了一口气，随后看向苏无忌，干脆一屁股坐倒在台阶上。邵永阳递给张胜亮一支烟，抽一根谢谢烦。后者接过放在嘴上点燃。见他如此，那些一同前来的刑警都懵逼了，不是要来抓人的吗？这怎么还和嫌疑人聊起天了？张胜亮抬眼扫了扫，这才认出了陈东风。他随后又看了看苏无忌，明显有些意外地说道：是你打伤的。苏无忌咧嘴一笑：他太菜了，我要是抓了你，八成也得落到这个后果吧。张胜亮的语气里明显地带着一丝后怕，也带着一种劫后余生的感觉。他说道：这陈东风在首都混得风生水起，还去我们市局指导过特警队，改良过的咏春确实是有两把刷子，结果还是被你打成了这样。邵永阳嘿嘿笑道：那你是没看到，简直全程吊胆。这事儿过后，我在首都八成是混不下去啊。张胜亮说道：里外不是人。显然他从刚刚乔建旭的语气里已经看到了自己的未来了。苏无忌笑着拍了拍他的肩膀：这种夹缝里的忠诚没有任何意义，活着比什么都强，能看出来你是聪明人。邵永阳则是说道：首都混不下去，就干脆调宁海去呗。张胜亮似乎是有些异动，他的确不喜欢现在的工作环境，但这条船已经上了，还能下得来吗？这时候，几台车子出现在了道路尽头，为首的一台是红旗 H9 轿车，后面的几台车则是红旗 H7。在华夏的官场，这几个型号的车子是有着特定的级别区分的。看到这几台车子驶过来，张胜亮的表情明显紧绷了一下，他把剩下的半截香烟扔掉，站了起来。哥们别慌。邵永阳笑道：不管来多少人，他们的脸加起来也不够无忌打的。张胜亮则是感慨地说道：你们今天这是要把首都金融圈的高墙给彻底拆了，我是真的参与不了，从墙上随便掉下一块砖头都能砸死我。一排红旗轿车停下，丁运福正准备下车，手机忽然响了起来，一看来电，正是王祥石。老丁他真的回来了，正在首都军区司令部打牌，你要不要来见一见？王祥石的声音透着沙哑，似乎有种力竭的感觉。哦，回来又怎样？丁运福沉声说道：他准备凭借一把刺刀抢走我们几十年积攒的家业，我不答应。王祥石深吸了一口气：不管你答应不答应，我已经准备退出了。丁运福冷笑道：他们会让你这么安安稳稳地退出吗？老王，你捞了这么多年，真的以为自己能想走就走，想退就退？王祥石说道：走一步看一步吧，现在退出起码还有平稳落地的机会。老弟，祝你好运吧。挂断了电话之后，王祥石用袖口抹了一把额头上的汗，说道：苏瑞，苏先生，我已经通知到位了，但是丁运福似乎不听。他这才发觉，
汗水已经把自己的衣服全部湿透了。进入了这个房间之后，他每一秒钟都处于强烈的紧张之中。面前那个男人看似很随意的在打着牌，可是身上那一股无形的压力着实压得王祥石喘不过气来。他和20-30年前好像没太多的变化，外表看起来顶多像是30多岁，从那露在外面的小臂就能看出来，他肌肉线条在紧致中多了几分内敛的韧劲，仿佛每一寸筋骨都经历过千锤百炼。他的眉骨下那双鹰隼般的眼睛依旧锐利如刀，但眼尾细微的纹路和眸中偶尔闪过的深邃，却多了几分看透世事的淡然。曾经他站在光与暗的交界处，地位如山岳般不可撼动。曾经他的身后站着足以改变世界的兄弟和盟友，手中握着足以颠覆格局的底牌和王炸。而时隔这么多年之后，这位曾经声震华夏的男人再次出现在了首都。王祥石这辈子也算是见识过了无数的大人物，可他此刻简直觉得自己似乎是站在了泰山脚下，那种高山仰止的视觉冲击让他有种一辈子都无法企及的感觉。这时候，一个年轻上校走了进来，拿起桌上刚刚烧开的水壶，给牌桌上的4位长辈添茶续水。那个如山如月的男人随手拿过那把可伸缩的4棱军刺，将之揣进口袋里，抿了一口茶，说道：王祥石，你也别紧张，老苏家都搬走了那么久，我这次回首都就是来找几个老兄弟打打牌叙叙旧，并不是要替我那个儿子出头的。鬼才信！王祥石的双膝一软，浑身脱力，扑通一声跪在了地上。这次是我们有眼不识泰山，不知道无忌是您的儿子，请苏先生原谅。苏瑞淡淡一笑：嗨，老王，你这是做什么？那些都是小辈的事情，他们在外面自己打拼，什么时候轮到我们这些老家伙替他们出头了？他越是这样，越是让王祥石感觉到惶恐。他的2条腿如同筛糠一样颤抖着。苏瑞都没看王祥石一眼，只是捋着手中的牌，问向坐在对面的中年男人，问道：冉龙，该你出牌了。对面的中年男人把手中的牌往桌子上重重一甩：没心情打了，依我看，这些把首都搞得乌烟瘴气的老家伙，有一个算一个，全都弄死了事。富林金融大厦前，那一排红旗 H 系轿车的车门纷纷打开，司机们先下车，然后绕到后门，帮助坐在后排的大佬打开车门。苏无忌用胳膊肘戳了戳邵永阳：为你们这些当领导的都不会自己开车门吗？我算是什么领导？邵永阳说道：我顶多就是在国安打杂的。这时候，江晚星带着几个绝密作训处的同事从大楼里走了出来，说道：审得差不多了，洗钱一事确凿无疑，金额极为巨大，相关人员名单触目惊心，首都的金融圈这次要彻底的震了。他的怀里抱着几瓶水，分别丢给苏无忌和邵永阳，看了看站在旁边有些局促的刑警队长张胜亮，于是也给了他一瓶。谢谢啊。张胜亮沉默了一下，说道。苏无忌一摆手，笑道：嗨，客气啥？密江少校是自己人。就是自己人。江晚星对苏无忌的这个说法很满意，顺口附和了一句。他也是很随意地坐在台阶上，拧开瓶盖，咕嘟咕嘟一口气喝了大半瓶。江晚星的额角有着些汗珠，被这夕阳映出晶莹剔透的感觉，一些发丝贴在姣好的侧脸上，那一股飒爽的味道
和这秋意渐浓的日子简直是天生的绝妙搭配。这3个年轻人似乎没有一个把丁运福这些所谓的大佬放在眼中的。张胜亮看着他们这么随意地聊着天，忽然有一种无法用语言来形容的底气与冲动从他的心底冒了出来。今天我也真是开了眼界了，他忍不住地说道。在首都体制内工作了这么多年，张胜亮今天才见识到他以往从未见过的朝气。洗钱一案金额巨大，如果自己再跟着乔建旭等人瞎掺和，那可真的就是炮灰了。以丁运福为首的一行人看着躺了满地的伤者，又看了看坐在台阶上几人，表情极为阴沉。这里是首都，怎么能容你们如此胡闹？丁运福冷声说道。乔建旭盯着张胜亮，沉声说道：张大队长，如果你不能胜任现在的职务，就主动请辞，市局可以换一个人接替你的位置。张胜亮是他的部下，此刻行动不利，这让乔建旭脸上无光。张胜亮深吸了一口气：乔局，我确实难以胜任，的确可以换个岗位。乔建旭也是血冲脑门，被气昏了头，大喊道：好，你就给我去门卫给市局看大门去。张胜亮攥着拳头默不作声，似乎就此默认了。苏无忌拍了拍张胜亮的肩膀，悠悠说道：别那么沮丧，结果怎么样还不一定呢。说罢，他站起来，顺手拍了拍屁股上的灰，盯着丁运福，冷笑着说道：老东西问铃木银行要40个亿的人，就是你们吧？丁运福脸上的肌肉抽了抽。如果对方真的把这笔钱交过来，那么分钱的也有很多人，他是不可能直接独吞的。甚至王祥石还得拿大头。可是那老家伙已经吓破了胆子，主动去投降了，剩下的矛头必然全部转移到丁运福等人的身上了。乔建旭冷冷一哼：你算是什么东西，这样对丁老说话？乔建旭此行当然不会让几个老家伙直面苏无忌这几个愣头青。此刻在红旗车队之后，又陆续驶来了好几台特警车辆，这些特警皆是荷枪实弹，全副武装，下来之后立刻挡在丁运福一行人的身前。小庞始终如电线杆子一样站在对面，在没得到苏无忌的指令之时，他一直没有行动，而皇后酒吧的几个人则是站在他的旁边，甩棍握在手中，杀气腾腾。他们似乎和特警形成了犄角之势，没有丝毫退让，身上的匪气简直满得要溢出来。可从装备上面来看，皇后这边的人明显要弱势很多。丁运福淡淡说道：建旭，动手抓人吧，我们都亲自登场了，自然不能让这场闹剧再演下去了。乔建旭听了，猛然一抬手，指着对面，对特警喊道：这群人恶意伤人，意图冲击国家重要部门领导人，把他们全都给我拿下！特警队长做出了包围的手势，其他特警的枪口便已经抬起，已然准备冲上来。皇后酒吧那几人立刻拦在前方。大家既然都撕破了脸，那么接下来就是比一比谁更狠了。这气势看起来剑拔弩张的，然而这一次连喜欢替苏无忌出头的江婉欣都懒得站起来了。邵永阳用胳膊肘碰了碰他：喂，你这次怎么不替无忌说句话了？江婉欣喝了一大口水，难得的哼了一声，随后笑道：岳格格都坐着轮椅来了，我不得给人家一个不碍事的机会。
邵永阳说道：“女人啊，哪天无忌真被月格格抢走了，你后悔都来不及。”江婉星撇撇嘴：“月格格一心为公，我和无忌清清白白，你说的那些情况根本不可能发生。”啧啧，今天又学会了一个新词儿。邵永阳揶揄道：“清清白白将少校。”看到特警和皇后酒吧那几人僵持住了，乔建旭冷冷喝道：“谁敢阻挡市局特警队执行任务，立刻就地击毙！”今天事情发展到了这一步，他是真的准备鱼死网破了。我看谁敢！一道淡淡却极有威严的声音从大厦的1楼大厅里传了出来。对于在场的丁运福这些人而言，这声音明显有些耳熟。随后，一个穿着黑色行政夹克的身影走出了大门。看着这个身影，丁运福的眉头狠狠一皱。正是中歪调查局的实权副局长宋鹤鸣。苏无忌微微一笑：“丁老先生，宋局长来的可比你们早一点，所有的真相他都已经了解了。”丁运福看了看乔建旭，两人的眼睛里都浮现出了不太好的预感，随后一起走上了台阶。其余那几个身穿行政夹克的男人却明显犹豫了一下，竟是都没敢跟上前来。毕竟宋鹤鸣的威严着实是太重了，那些住进调查局审讯楼里的官员都很难善终，谁想招惹这尊活阎王？丁运福沉着脸说道：“鹤鸣，你不该牵扯到这件事情里来。”宋鹤鸣看了看他，声音无比冷淡：“丁运福先生，工作的时候要称职务。”听到了这句话，丁运福的脸上明显涌现出了怒意。宋鹤鸣这么说，显然是在跟他们划清界限。宋局长，你真要把我们这帮老骨头得罪到死吗？这对你又有什么好处？丁运福喊道。宋鹤鸣淡淡说道：“丁老先生，我这是公事公办，就事论事，不存在得罪与不得罪，一切都以法律为准绳。”听了这句话，丁运福脸上的老皮都开始气得直哆嗦了。说完，他招了招手：“来，把丁老先生请回去喝几天茶。”2名调查局成员立刻走上来，一左一右架住了丁运福的2条胳膊。丁运福终于意识到宋鹤鸣是来真的，身体随之一晃，面色也随之苍白了几分。对于那些心中有鬼的官员来说，最怕的事情无疑就是被调查局请喝茶。乔建旭往前站了一步，说道：“宋副局长没必要把事情闹这么大的，就算是搞垮了丁老，那些钱也不会进你的腰包，图什么？”宋鹤鸣定睛看了看乔建旭，眼睛里流露出了非常明显的嘲讽。他说道：“身为首都市局的副局长，说出这样的话来，实在是让人感觉到悲哀。”乔建旭冷冷道：“这些年来，首都的派系之争就从来没停下来过，可顶多是暗流涌动而已。你见过有谁搞过这么大的？宋副局长，你这是要天崩地裂，你死我活。”宋鹤鸣说着，手从口袋里掏出了一支录音笔。“都录着音呢，乔局长慎言。”乔建旭的表情微微一滞，随后咬着牙说道：“宋副局长，你这么随随便便地抓走功勋元老，不怕自己以后在首都寸步难行？”宋鹤鸣盯着他又看了看，笑着说道：“对，我不仅要抓功勋元老，还要抓走实职干部。”乔建旭的面色陡然一白，声音控制不住地提高了8度：“你这是什么意思？我是首都市局的副局长，你连我也要扣了？”宋鹤鸣面无表情：“这有什么问题？别说你一个市局的副局长了，
你们上一任的副部长也是被我抓的，现在还在秦城监狱呢。这话语里的每一个字都拉满了嘲讽。乔建旭的身体晃了晃。你敢？你要把我带走，必须向上级申请拘捕令。这种拘捕令的申请流程起码得……乔建旭很清楚，要抓这种级别的实职实权干部需要多方签字，但凡有一方大佬不愿意签字，那么这拘捕令就批下不来。而这时候，一道冷冽的声音从大厅里传了出来：你既然想要，那就给你。一个清清冷冷的姑娘坐在轮椅上，被调查局的工作人员推了出来。她的身上披着一件风衣，看起来面色稍有苍白，嘴唇的红色也很淡，正是岳冰凌。从林州赶回来之后，她一刻没停，一直高强度工作，此时甚至也赶来了富林大厦的反腐第一线。此时在岳冰凌的手上有着一个大信封，他从信封里面抽出了一张 A4 纸，递给了乔建旭：你自己看看。乔建旭伸手接过来，刚看到上面的拘捕令3个红色大字的时候，身形就忍不住地晃了晃。没错，只有中央调查局的拘捕令是红头的。这怎么可能？怎么可能那么快？他震惊的手一抖，那张拘捕令便飘落在地。在1周之前，当你们开口问苏无忌要40个亿的时候，宋局亲签的拘捕令就已经上报了。岳冰凌淡淡说道。乔建旭这才意识到，自己的名字早就在宋鹤鸣的名单上了，只是抓与不抓的问题。他抬起手指着宋鹤鸣，嘴唇颤抖着：宋鹤鸣，你个老狐狸！宋鹤鸣挥了挥手，又有2名调查局成员左右架住了乔建旭，后者腿软的已经站不住了。岳冰凌看向苏无忌，清澈的眸子里似乎并没有什么情绪，淡淡说道：没事了。说完，他便转动轮椅离开，连多寒暄一句都没有。安小玲玲谢了。苏无忌对岳冰凌喊道。后者的轮椅稍稍一停，没有扭头出声回应，随后继续转动着离开。只是这离开的速度明显加快了一些。而听着这称呼，旁边调查局成员的眼珠子都快要掉下来了。宋鹤鸣的表情都僵在了脸上。岳冰凌火速离开了现场，从富林大厦的后门上了车。只是上车之后，他开始觉得自己的情绪有点不太对劲。以往岳格格从来不在意别人的眼光，可是此刻这种莫名其妙的纠结感从来没有在心底出现过。我刚刚就这么走了，是不是有点没礼貌？岳冰凌的心里竟然有点微微后悔。要是调查局的同事知道他这样想，一个个估计要惊讶的下巴掉地上。全天下都知道你岳处长没礼貌好不好？你还会在意这个？岳冰凌的犹豫感充满了脑海，在心中说道：作为朋友，礼尚往来，我刚刚是不是该回应他？足足过了好几分钟，岳冰凌才下了决心，说道：如果他下次还这样喊，我一定回一句小记记。然而这一句他并不是放在心中说的，而是直接说出口了。司机也懵逼了，不得不凌乱地回应道：岳处长，您说小什么？岳冰凌这才意识到自己把心中的想法脱口而出了。这种严重走神的情况放在以往根本不可能在岳冰凌的身上发生。岳冰凌立刻冷淡地说道：我在想事情，你别插话。司机立刻闭紧了嘴巴。他之前就觉得岳处长从灵州回来身上就有点不太对劲，弄得他周围人也都很别扭。
现在这句冰冰冷冷的话一出，反而让司机觉得舒服了一些。宋鹤鸣看向苏无忌，忍不住地问了一句：岳处长去了一趟灵州，和你发生了什么？苏无忌咧嘴一笑：年轻人之间的事情不能告诉你。行动处的李高乐忍不住地对苏无忌竖了个大拇指，满脸都是心服口服。旁边邵永阳一脸幸灾乐祸，对江晚星说道：你看你非要给月格格表现的机会，他哪次出手不是飒然流霜，寒梅破雪，我都快被迷住了，万一无忌也沦陷了，有你后悔的时候。江晚星不爽的呵呵一笑：邵永阳，你没上过几年学，还挺有文化啊，给月格格的这几个形容词我听都没听过，你要是被迷住了，你就去追他呗，还愣着干什么？让我去追岳冰凌，江晚星啊江晚星，你的司马昭之心都快要写在脸上了。邵永阳嘿嘿一笑：你让我去，我偏不去，我就要看你们为了争男人打起来。江晚星咬了咬牙：我真想掐死你。说完，他站起身来，走到苏无忌的面前：既然这边事情解决了，我也走了。不得不说，那一声小铃铃还是让江少校的心里有些别别扭扭的。苏无忌笑着说道：我在首都估计还得多留2天，有时间一起吃饭吧。江晚星本能的刚想答应，想起来什么又立刻说道：你不请月格格吃顿饭？苏无忌说道：跟岳冰凌吃饭，他从头到尾也不说一句话，这性子太冷了，吃什么饭啊？我不如下次请他吃冰棍。这确实是实话，但蜜桃少校就是好哄，这句直接让他笑靥如花，所有的别扭感觉都烟消云散。说不定人家是外冷内热呢。江晚星说道：行，等你有时间了，随时打我电话。然而江晚星刚上直升机，手机却响了起来。他接通之后问道：头找我什么事？替老情人出头，公器私用，把半个首都闹得沸沸扬扬，我们江组长还真是够护肤的。电话那端传来了揶揄的声音，江晚星的耳垂有点发热，他说道：头，你别乱说，我是在替公家办案，什么老情人，我和苏无忌之间一直都是清清白白的。我可没指名道姓，倒是你自己主动把名字说出来了。处长笑道。江晚星有点羞愤：还有事吗？我马上回处理，有话当面说。有事啊姐？处长说道：你现在让直升机直接去首都军区，飞行权限已经给你打开了，直接停司令部门口。哦。江晚星说道：又有什么紧急任务吗？处长说道：是挺紧急的，你快去，可千万别耽搁。江晚星立刻对驾驶员说道：立刻去首都军区司令部，全速飞行。江晚星的飞机很快降落。对于出身于首都军区的他来说，这也算是故地重游了。走到司令部的小楼前，他整理一下仪容仪表，才走了进去。这栋楼江晚星也不是第一次来了，父亲还在世的时候，这儿就是他的后花园。但是这次重来，莫名的有些说不上来的心情。一个剑眉星目的年轻上校等在门口，看到江晚星过来，立刻说道：江少校，这边请。江晚星看了看他的军衔，又看了看对方那张年轻的脸，觉得有点熟悉，似曾相识。上校，你这么年轻，如果出身于首都军区的话，我应该听说过。江晚星问道。他第一反应是，这个上校的家里关系必然极为过硬，可能是个军区里的超级太子党，不然怎么可能拥有这么快的提拔速度？这位年轻上校笑了笑：我的代号是孤隼。孤隼？听了这句话，江晚星的眸子里忍不住的涌现波澜。
对于首都军区特战大队来说，孤隼就是一个如雷贯耳的名字。这是首都军区最神秘的特种兵王，曾经无数次孤身一人深入敌后，完成了很多看似根本不可能完成的任务。他是隐匿于黑暗之中的超级利刃，是首都军区特战史上最传奇的篇章。我的天！江婉欣震惊地说道：“传奇的孤隼居然任意露面了！”上校笑道：“江少校不是外人，在你面前露个脸也没什么的。”不是外人。江婉欣明显不理解这句话，毕竟他非常确定孤隼的保密级别是极高的，这么轻描淡写的在自己面前说出他的身份，实在不符合保密条例。我叫苏安邦，是小无忌的哥哥。孤隼微笑道：“哦，原来如此。”江少校一下子明白了，同时心中有点小小高兴，补充了一句：“哥哥好。”不过除了高兴之外，他的心里面还有一点点的小紧张。他腹诽道：“头也不说清楚，不是说要执行任务的吗？怎么忽然间就见了无忌的家人了？我今天都没打扮一下。”江婉欣犹豫了一下，问道：“安邦哥，接下来要执行什么绝密任务？连你这种王牌都出动了。”绝密任务？苏安邦笑道：“没有任务，就是闲聊一下。”眼看着快走到司令办公室门口了，江婉欣小声问道：“何时闲聊和你吗？”苏安邦上前一步，拉开门，示意道：“我爸来了，说想见见你。”阿爸。江婉欣的心脏一下子跳到了嗓子眼，现在就要见家长，会不会有点太快了？平时面对穷凶极恶的敌人，江婉欣都从来没有这么紧张过，现在居然已经开始血压升高，手脚冰凉，掌心之中开始往外冒冷汗。司令部里有4个人在打着牌，还有一个老者在一旁站着。那个站着的老人正是王祥石。江婉欣目光扫过，控制不住地深吸了一口气，立刻立正敬礼：“各位首长，绝密作训处江婉欣前来报道。”这声音怎么还有点抖？而那4个人里，有一个人是江婉欣很熟悉的，正是首都军区的现任司令员邵飞虎。还有一名老者，穿着没有军衔的军装外套，满头白发，眉毛也是已经全白了，脸上的皱纹犹如黄河流域布满沟壑的大地。只是苍老并不能形容他的所有，从老人那眉宇间依稀可见往日的岁月峥嵘。江婉欣只是小时候在电视新闻和军区报纸上见过这位老人，此刻线下亲眼见到，眼睛里立刻布满了震惊。因为这位老人正是曾经的陆军总参谋长张玉干。一个首都军区现任司令，一个前任陆军总参谋长，这是什么牌局啊？江婉欣觉得今天的经历简直像是在做梦，现在还觉得很是不真实。另外2个男人江婉欣没见过，其中一人穿着白色休闲装，保养得体，头发打理得很精致，在40、50岁的中年男人里算是保养得很不错的了。一身衣着虽然没有大牌 logo， 但明显看出档次很高。但江婉欣第一时间便觉得他不是苏无忌的父亲。至于另外一个男人，看起来不过是30多岁而已，穿着普普通通的黑色运动装，袖子撸到一半，小臂的肌肉线条暴露在外，他整个人的气质都显得很随和，眼睛里也带着微笑。但是江婉欣却莫名觉得这个男人的身上一定充满了故事。同为军人，江婉欣能感觉到这个男人就像是一把未出鞘的利剑，此刻看起来温润随和，但剑锋若是亮相，必然是血溅千里，
这个男人看向了江晚星，把牌放下，微笑着说道：晚星不错，早有耳闻，我老是听无忌的姑姑说起你。江晚星有点懵，甚至都忘了打招呼。无忌的姑姑我没见过啊，她认得我吗？邵飞虎率先站了起来，笑道：来，晚星，还愣着干什么？跟你未来公公打个招呼。江晚星的脑子都不转圈了。使什么？你别听他瞎扯淡。身穿运动服的男人站起来，捶了邵飞虎的肩膀一下，走到了江晚星的面前。自我介绍一下，我以前也是首都军区的，咱们算是半个战友。他伸出了右手。我叫苏瑞，苏无忌的父亲，